现在在老家欠了一堆钱，需要避避风头。有人说他练就了一身武艺，却没机会展露。有人失去了自我，手足无措，四处漂流。有人为了梦想，为了三餐，为了养家糊口。他住在燕郊区残破的旧址公寓，拥挤的大楼里，他们陌生人都来自外地。他埋头写着履历，怀抱着多少憧憬，往返在930号公路，内心盼着奇迹。如果你不喜欢这首，就贴个 wall。 My whatever， 反正也话不通，几百句多 yeah。 Get out of here， 已经慌了完事情，没 submit。Not D-R-E， 在上二级世界国没关系。I'm just do my thing， 难道浪费时间去创作，却不招揽成果 ？Yeah， 都在攀比谁的流量多，该换取名结果 ？Yeah， 一个比一个都上火，真的你死我活 ？Yeah， 谁能用我的手势概括？闹客热，你凭什么飘向北方？哎呦，凭我自己的实力。我听说新疆来的饶舌歌手都会快嘴，是真的吗？哦，那都是基本功。真的假的？啊，你说了。谁怕谁？我再不怀疑和你的喜好，去改变我的 style， 因为没有必要。Man， 这件事我太过于低调，不去斤斤计较。随便你们拿我跟谁比较，但非要说我的歌词没有味道。Man， OK， 确实比你键盘酸，但我四十七里不再飘向北方，女生依然用键盘伪装。翻过了寒冷的沙堡，穿过了温柔的沙堡，看着我怎么在宇宙穿梭。面对着无限的压力，面对着无限的杀敌，看我这么漂亮，闪躲，从不在意自己是否狂野，重点在狂野，得跟着前方前进。记住我的机智，搭配我的脾气，我用我的速度来激励自己。炸这个炸，我的节奏可怕，我的舌头火辣，我的口水发烫。那个有那个的味道，我必须要承认我的饶舌功夫。可以征服中国游戏哈 ，Make it never get it down, nobody round, they can be found better than me. I'm here, I'm singing, I'm the king, 这么好听。They're gonna make it beat, ain't nobody be touching me. 给我距离差108,000里。This is all I gotta say. The haters who be leaving comments on my Weibo, thinking I don't see them, but I do. There's something wrong with you. You're wasting all your time 'cause I don't know you. I don't care. You should find a job with something else to do. 别听任何人说不能实现你的梦想。从纽约到乌鲁木齐，弄得穿越，相信自己，任何病毒都压不住我们实力，有感染力来塑造我们的胜利，一起努力。Respect, respect. 飘向北方。